车子工作中，交给我吧，三浦太郎。挖土机说：倾斜车先生，请帮我搬泥土，交给我吧。铲装机说：重型倾斜车先生，请帮我搬砂石，交给我吧。汽车说：拖吊车先生，我故障了，请把我拖走，交给我吧。履带起重机说：货车先生，请帮我运木头，交给我吧。挖土机说：板车先生，我下班了，请载我回家，交给我吧。谢谢你，